边，好吧？这家伙，这边8球。过来！哎呀，这跑起跑走啊！找你！哎呀，要找我啊！要找我是不是？哎呀，好，好了。外音模式，这就买。蓝牙已就绪。要把那个支架，考虑摇一摇的。收音模式 ，USB 模式，外音模式，蓝牙已就绪。是拿错吧？这边，一个男一个女，我们吉祥艺术会跳吗？吉祥艺术会跳吗？我都不会跳。你在那笑，我不好意思。啥不好意思嘞？吉祥玉树就是那个争夺赛马。我会跳，你会跳，就是你会跳的。你会跳吗？你会跳。就争夺赛马，然后你们今天看我给我看2个。这边，哦。没有，他拿水球，他还喝水。有他自己晓得不可能。我撇了一个吧。啊。哎呦，咱们给他喝水的。啊。好吧，对，喝嘛，喝水。我不能带呀，每天都带呀。特别是那几天他跑我车子面前来找，到处为了车到处转。哎，他晓得车子，他跑那去到处去走。对。你看工作好累。哎，你好，朋友们 ，Hello。哎，你好，哎，都回来了，都回来了，哦，阿姨大娃。好未来。这沙还蛮好热啊。哎，好，10斤纸没带。噔。
그렇게 소소하잖아.都等不到。这几个都在那个我们境外跳的。这几个没见到过。见过，我在境外都曾见过。这个。你是在这几天嘛？这个穿的短袖皮裙这个，我见过他的。哦。境外。昨天晚上雍总来这儿陪我的哈。雍总。啊，我晓得，你到照片了嘛？对，因为罗马从来没跳，7年前没跳，罗马那些，而且个美女就过来噻，雍总就跑这儿来陪。告诉上了这是个同志们秀。杨金老婆也在这里，杨金老婆挨打吧？这个不知道是谁，你见那个？这穿深红色的这个。真把老路有心呀，你就开进的胸，下瓦上是把那呀地把牛的一送，呀地把牛一送，这里我咋刚定了的东啊走几送，一张说不嘛用了300个就轻松，300个就轻松，这是想做一个就做这是秀。越装头发要能才把个头的轻松，心把个头轻松。人啊，说不必中的路路敢做扎球，干嘛的说谁来弄的第几个最轻松，我第几个最轻松。我扎西，你扎西，你扎西，想做一个就做扎西，秀。那不必着的马路个做是这松，可那那西来罗没得几个的轻松，得几个的轻松。人啊，说天地养的穷的来弄严重，杀猪说弄鸡蛋人的节日都着送，我的节日都着送。你扎西，你扎西，你扎西，想做一个就做扎西，秀。
人拉手一样在小雨冷落跟中胸，三九龙体的面对起来都热松，对起来都热松，对起来都热松。什么意思啊？刚刚带10斤子吧，我觉得还一直在冒汗啊。
来亲一下呀，亲一下呀，亲一下呀，好热嘛，是不是啊？又是那个塔西拉西。还不过来，3X 吧起。这个是大音响暂时休息，小音响上台。哪个的饮料还没喝完呢？哎，果汁才来啊！啊，这个是哪个的酒店？哎，你刚刚来吗？对。哎，你跳哎，你看他跳哎。这儿走了？不，要跳哦，小音响要跳，小音响对啊，跳小音响。啊，这个包包是哪个的？啊，这个包包是哪个的？拍卖了，拍卖了。拍卖。生气，两天来呀嘛。学生几号？我们下次还要跳。还没下班吧？有人走了嘛？啊，有人走了嘛？他去哪？去哪？喝点水。喝点水。我等会儿喝。小音箱。哎，不是充了电了吗？要11%的电了呢。哦，7年了。我都不会，你咋不会呢？你全部都你会，还说不会？耶！啊！我在这，小姐，我来。这一连接没得办法，直接连起来了。妈妈。我子，哎，拿几个新的马票。他们就在上面耍哈，好确实很热，好吧？在这玩好吧？哎，怎么哈？
走了哈，等一下，我拿水，我的水的这儿有瓶水还没拿啊。哇，我这儿配了个。你有水没得？给你个有水，这儿有水。哦，你有水吗？有啊，有啊，他们给了个水。哪个？刚刚来。这个家伙在那个桌子上面，我们家那个哥哥。哎，咋回事？是有吗？没有啊。手机给他拍一点。哎，他又下来了，怎么下来了呢？哎呀！怎么回事吧？哎呀，别让你下来呀！哎呦，可以，等一下。啊，那个拍手机都拍不了了。在哪走了哈？在哪？在哪？在哪？好吧，过来，过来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
走到这了，走这了啊！走这，走。哎，哎，他光这个屁股跑，关键走的，看弄到走上去。叫啥名字来？刚才那个一个。还是快不？赔12%，现在变成10%了。他跳下来的嘛，好像跳下来的。跳这个。行了。哎，又来了。为啥子给他来吧？他自己要下来啊？他不下来，不敢下。不敢下，我敢跑下来。他这敢下来，我不敢。
的好。有，我说有。对。他再放个地基。不，开玩笑。在这里给你来个小苹果，要不要？我这里咬一下。加油！在这来着。哎，老板老师过来。完了，过一天不相信了。新人做你的，而且新人做你的，我说让我给你一点。打把拳那个先取先。他这个。先来个打把。先我服。先去。可以了，我们俩看一下。我今天找了半天，你们找哪个嘛？你也放一个大把去。不准，开始先放下去一脚，下看齐，看下去，看下看。我没时间。哪把去了？啊。我到底跳不来。不是。哎，快！大把阿姐。这里放哪个放？不好意思。咋个动？不好意思。开玩笑的，我的事情。终于来了，看一下这一不一样。人
过来呀！后面有快
走了11点刚好。妈的，膝盖废了。到不了11点。11点真了，赶地铁喽，他赶地铁。啊，准备走了。这天气这么热。今天就是热，昨天好凉了，啊。昨天跟今天完全是两。明天也比较热，后天就正常了，后天下雨了。下雨了，每天都停工了，有可能。是啊，昨天真的好凉快。啊。昨天。走了。好，11点钟了，他赶地铁了。然后回去。太多了，这个歌太多了，他们要跳到很晚，我都准备走了，11点了，还是再抬一点点就走了。又讲。还不熟悉。
还有包啊？等会儿吧。想包。